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晚安。今天我们要一起来认识神的话语，我们一起在安静里面求主帮助我们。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更多的在主你面前来领受。虽然有许多不管是身体上有病痛，心灵上有软弱的弟兄姐妹，我们依然能够有机会用这宝贵的时间安静在主你面前。愿主你的大能再次引领我们，在今天晚上一起透过主你的话语来经历神的同在。向你献上祈求、感谢祷告，奉主的名来求，阿们。出埃及记15章第1节，那时摩西和以色列人向耶和华唱歌说，我要向耶和华欢唱。在主的面前要尊主为大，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要时时刻刻尊主为王。神必定带领我们经历那最好的征战，无论是你的产业，无论是你的生命遇到什么样的困难，神都必定在我们生命当中引领我们前面的道路。我们用这首诗歌一起来向主说，以慈爱引领你赎回的百姓，以能力带领我回到同在里，每时代跟随，不偏不离弃，专心敬拜你。耶和华作王，耶和华作王，直到永永远远。命令风吹起，命令雨停息，永永远远掌权。耶和华作王，耶和华作王，直到永永远远。我们呼求中，你淹没仇敌，永永远远掌权。耶和华，你作王，你作王，直到永远。耶和华，你作王，你作王，直到永远。耶和华。我们呼求你，耶和华。我们对主说，
求上帝帮助咱，在咱的生命中做王，直到永远，尊主最大。无论什么款的环境，咱犹原尊伊最王、最大。谦卑顺服伫伊的面前，到伫咱见主面的时，主啊，阮感谢你，感谢你赏赐予阮这个遮宝贵的时间，予阮三甲会当伫安静的内底，领受着安静尊主最大的心。靠主耶稣的名祈祷，阿们。今天我们所看的圣经节，马太福音书24章15到28节，你们看见先知但以理所说的，那行毁坏可憎的站在圣地，读这经的人需要会意。那时在犹太的应当逃到山上，在房上的不要下来拿家里的东西，在田里的也不要回去取衣裳。当那些日子，怀孕的和奶孩子的有祸了。你们应当祈求，叫你们逃走的时候，不遇见冬天或是安息日，因为那时必有大灾难。从世界的起头直到如今，没有这样的灾难，后来也必没有。若不减少那日子，凡有血气的，总没有一个得救的。只是为选民，那日子必减少。那时若有人对你们说，基督在这里，或说基督在那里，你们不要信，因为假基督、假先知将要起来，显大神迹、大奇事。倘若能行，连选民也就迷惑了。看哪，我预先告诉你们了。若有人对你们说，看哪，基督在旷野里，你们不要出去；或说，看哪，基督在内屋中，你们不要信。闪电从东边发出，直照到西边，人子降临也要这样。尸首在哪里，鹰也必聚在那里。各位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所看的这一段圣经节，我们要一起来领受，我们也要一起来学习。在我们生活当中有许多末日的讯息，那这些末日的讯息普遍都是在教会，那这也是我们圣经里面会提到的。在上个礼拜我们提到有关耶稣提到这个末日前的就是说末世以前的预兆。今天我们所看的是末日，也就是说末世当中的情况。好，所以这个也是值得我们好好的来研究、探讨跟讨论的地方。在今天的圣经节里面，也继续在告诉我们，我们要如何面对这个环境所遇到的许多的灾难。在我们今天的圣经节里面呢，也让我们看清楚一些很重要的事情。牧师期待各位，虽然环境有许多的变化，甚至有许多让我们感觉到像是大灾难的来临，但是我们基督徒要用一颗警醒的心，要如何从圣经的话语来明白神的话。在今天的圣经节里面呢，第15节里面，但以理提到一个但以理所说的，到底但以理是说了什么？在但以理书的第11章的第31节，它里面提到，它原指这段圣经节其实它原指到两约就是说旧约跟新约之间呢，在这段时期当中，刚好发生了一件事情，也就是希腊王安提阿古4世。那在那当时候呢，他颠覆了耶路撒冷，然后呢，他在主前的168年的时候，他在圣殿当中筑了异教的这个祭坛。所以呢，在今天我们所看的这段圣经节，耶稣他的用意也特别来预言，在主后70年的当中所要发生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还非常奇妙耶稣他不仅有先知预言的能力，他也在提醒，当我们遇到这样子的环境当中的时候，可能会到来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
那耶稣他也预表，在末日主再来的时候，有可能会发生的情况。所以我们今天在看这段圣经节呢，我们实际上可以用一个更开阔的心，可能就像你在看剧一样，看电影一样，好像是哇，真的吗？是真的吗？那我相信耶稣说的，我们要更有信心来认识他所说的话。在但以理书第11章的31节里面，他有谈到，他说，因为基提战船必来攻击他，他就上胆而回，又要恼恨圣约，任意而行，他必回来联络背弃圣约的人。所以圣经里面他提到，在那个行可憎的地方会行可憎的人呢，他会站在圣地。这个行毁坏的，也就是所谓的敌基督。那可憎的呢？可憎的就是指那些偶像。那所以呢，这些令人可憎的，他会站在圣地，也就是刚刚我讲的这个安提阿古士师，他在这个耶路撒冷这个圣殿里面，主异教的坛异教好，底下那小员工，我们在教会里面放了一尊这个妈祖的神像，或者是什么神明的神像一样。所以耶稣提到，在这圣地里面，我们实际上我们每一个基督徒，我们应该要去明白，当我们来到教会，我们个人本身，什么是成为你心目当中的偶像？当你把那个不好的东西带到上帝的面前的时候，你的心有没有愿意的心求主来帮助你？还是你只是为了希望能够得到一个在你生命当中想要得到的一个宝贝或答案而已？我觉得人生命当中应该要好好的去认识，我们生命当中如何不要背离我们上帝的真理。所以在今天里面呢，我们所看到一开始他讲到这个圣地里面会被那些可憎的不好的东西来受影响。那我们今天的圣经节当中，其实我们也可以一起来看，在帖撒罗尼迦后书的2章3到12节里面，它里面也提到了有关敌基督在末世，这个末世当中会有的一些的景象，有包含离道反教的反教离道的人，还有沉沦的人，甚至呢还有抵挡上帝的，抵挡耶稣基督的，甚至会高抬自己身价，还有可能会把人比喻像神一样，非常的推崇拜他。那甚至还会有行不法的人，甚至还有一些照着撒旦的行为在做一些行异能啊、神迹啊、虚假的事情都有。那圣经里面帖撒罗尼迦后书在里面还提到一些不义的、不公义的诡诈行为，而且不领受真理的心让他们得救。我觉得这句话好像也是蛮值得我们好好去反省的功课。当我们每一个人来到教会，我们是不是听到一个真理，听到牧者在讲的一个鼓励的话、激励的话，甚至有些时候会让我们心里面会很征战的话语，我们就会很头痛，然后很恼怒，甚至也不喜悦。我们不希望这样，可是我们却是这样在做。所以各位弟兄姐妹，帖撒罗尼迦前书我们今天所看的后书的2章13节到12节，正明确的告诉我们，其实末日到来没有什么可怕。可怕的原因，耶稣一直在告诉我们，甚至保罗也在提醒我们，告诉我们，我们要如何学习，让上帝的光，让上帝的话语来光照我们每一个人的心，而让我们的生命不再做一些虚假的事情，而导致让我们最后来被主来定罪。所以我们看帖撒罗尼迦后书2章第12节的时候，第11节开始，他说，故此，所以上帝就给他们一个生发错误的心，叫他们信从虚谎，
很多时候我们人生命当中有你相信的事情，有些时候我觉得是虚晃的，是虚空的，虚无缥缈，而且是谎言。但是你认为那是真理，因为那是你的经历，你觉得可以这么做。但是牧师要鼓励各位，圣经里面说这一些东西，12节说，使一切不信真理到喜爱不义的人都被定罪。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不再被这个环境所提供给我们的假讯息、假消息，而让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的生活而活在罪恶当中。根据我们今天所看的这个末日，其实我觉得这个末日的一个预言，其实在耶稣也不断的在提醒我们要如何在上帝的殿中呢，然后来学习结束一些可能是末日所带给人消极的生命态度。在我们今天圣经节，在启示录13章的14节跟15节里面提到，他因赐给他权柄，这个他是用动物的他，其实这个他是魔鬼撒旦。魔鬼撒旦他因赐给他权柄，在兽面前能行奇事。也就是说，如果你是像魔鬼撒旦的工具，它是用兽，这个兽这动物来比喻，它是可以行奇事的，行异能奇事的，而且它也会迷惑别人的。甚至呢，在圣经里面也提到，撒旦他不仅把这个权柄赐给他，还会让这个他的工具这个兽像会有生气而且还能够说话而且还会让那些不拜他的人怎么样，会受伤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每天我们生命当中我们在思考的东西，到底是不是上帝喜悦的工作？到底是不是上帝要我们去学习的？那牧师期待各位，我们一起用一颗开阔的心，让我们每次在读经里面，我们能够明白。所以今天耶稣他在讲的话语当中很有趣。如果我们再回来看今天的圣经节里面，在第24章的马太福音第24章的第15节，他提到说，你们看见先知但以理所说的那行毁坏可憎的站在圣地，后面讲夸胡，他说读这经的人需要会意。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其实马太他在写这本书其实已经靠近主后的70年左右，他不能够明白那行毁坏可憎的指的是谁。但是呢，他这里特别用作一个夸胡，他特别要提醒读者，每一个读者要特别留意，在读这句预言的时候，应该其实它里面有很重要的含义存在。所以当我们认识主的日子，我们在认识耶稣在谈论末世的时候，我们不要被那个虚晃的谎言说那末日到了，我们现在该如何，其实不是单纯这样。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要了解主的日子，我们在主的里面，在上帝的教会，在主的爱里面，甚至在这个信仰里面，主的日子它代表了两个含义。主的日子，什么是主的日子？主的日子就是基督再临的时候，还有我们被提的时候。圣经里面有讲到被提，也有讲到主的日子。什么？我们一起来看一段圣经节，帖撒罗尼迦后书2章1节，他提说：弟兄们，论到我们主耶稣基督降临和我们到他那里聚集。这句话我觉得还蛮悬疑的如果你一开始会觉得没有注意看的话，你就觉得怪怪的论到我们主耶稣基督降临再来的时候耶稣基督不是已经死复活了吗？然后现在是圣灵与我们同在嘛，那怎么还会主耶稣基督降临呢？其实在这段圣经节里面，他提到基督降临代表的是主复活
真的复活的生命，那个真的复活的生命，而且耶稣基督会再来。那么我们是否已经预备好了？如果主再来的时候，我们没有预备，甚至我们也不期待，那么我相信这个信仰，这个神，耶稣说的他会再来，这个启示就不是真的。所以我觉得在这段话里面，他说主耶稣基督降临，代表的是主复活，是真的复活。当他再来的时候，我们是否有预备好？我们的生命是否有预备主再来的时候？第二个，当我们到他那里聚集的时候，是什么？我们每一个人都还活着，都是靠主在过主所给我们的生活跟生命。那么我们在与他的团体或者是他的百姓一起在一起的时候，你会希望你可以做什么？我一直在想，基督徒聚集在一起，难道只有听牧师讲道吗？难道只有去教会聚会吗？难道就只有看看圣经、祷告，然后亲近神而已吗？我觉得这些东西感觉都像是很像是一个工作。如果你单纯一生当中，如果单纯都只做这些事情，那我相信你也会跟我有一个同感，感觉到我的生命难道就只有如此可以做吗？其实这些事情都还蛮容易的。好，一个礼拜天你就去守主日，去教会聚会，听听牧师讲道。那甚至在教会如果有什么活动，我就去参加，然后参加完了我就又回家。其实上帝在我们生命里面一定有他美好的计划，期待我们，让我们一起来学习耶稣他所说的，跟随他的脚步。跟随他的脚步是要如何让我们的生命不仅是遵守他的诫命，我们依然能够学习跟随他的脚步，来做背起十字架传福音的道路。可能现在没有所谓的真的背十字架，但是那个十字架是每一个人生命当中会有应当要付上的代价所带给你的重担，十字架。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学习跟随他，让我们学习爱他，也让我们学习更多在主的面前来尊荣神的生命，在我们生命当中彰显神的荣耀。愿主赐福我们。主爱我们，要我们学习更多的来亲近他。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一起在跟随他的道路上面，我们能够更多的敞开，也能够将我们的生命交托给主。主爱我们，也希望我们在我们生命里面能够学习跟随他的脚步。我们用这首诗歌，主啊，我要滚对你。你的话点我心，让我无不忘的心，带我行过人生的路。你的听点我心，让我无外靠的心，予我不忘行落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疼痛，坚持一生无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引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
心，当我无外靠的时，予我不忘行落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听透，坚持一生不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回应你的呼召甲听透，坚持一生不骗你。主啊，我要跟对你，将我一生献予你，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将你的疼分享出去。主啊，阮求你，求你赏赐，予阮有一粒愿意的心，跟对你的心，阮需要付出阮全部的生命的理念、想法甲决定。愿你圣神成做阮的帮赞，一生带阮行伫你的道路中。阮明白，你毋但要帮助阮，阮嘛要亲像你所赏赐予阮的鹰鸟，体色飞悬，拥有气力，为主你来跑走天路。愿上帝你圣神甲阮三合伫地，靠主耶稣的名来祈祷，阿免。